你要特罗斯吗 ？OK， 特罗斯力量加一，之前有觉醒过了。OK， 好，两发。如果特罗斯直接写力量加一，力量加一啊，就克特再来。好啊，没问题。经验成长，杀鸡挂眉，帮特罗斯撤过来，挂眉要搞定，引再起来。身上有变身币啊，拜托拜托。三二一，新耶！耶！我靠！哎，龙骑士，我们频率还蛮对的哦，开你的都还运气还蛮不错的，跟开笨笨的一样，还有健全的，恭喜恭喜。一发就过了，我自己也是一发啦，我的甘特也是自己是一发。哎，白信哥，给阿伯告，我厝边真正有咧，我厝边真正有咧抗议啊，袂当阁叫上大声。阿伯，阮迄里长，今仔迄几工，阮里长有打电话来，讲有人咧反映阮半暝叫上大声。白信哥真的出现，再做一张骑士用科特，好，力量加一，哇，舒服。如果这个时候科特又过的话，哇靠，这个我要被抓去验尿了。我要验尿，这一次我要继上次之后，我又要讲欧啦欧啦欧啦。虽然上次失败，这次应该会成功吧？科特，好，觉醒，一二三，按。然后还有一关，还有一关，欧啦，都是这样讲，欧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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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 ，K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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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K。太夸张了，这有点夸张，这我觉得有点夸张。两发两个觉醒，啊，博元，你好像给错地方了，你都给到我的观众，我这边也要啊，我这边有要，我这边也需要你的眷顾啊，博元狗狗，博元虫，哦，以前有一个日本偶像叫博元虫，啊，觉醒成功，科特，哦，非常感谢哦，记得订阅加酱我，谢谢。